凯米台风气象署已经针对它发布陆上台风警报了，而且它会登陆台湾了。详细的最新动态，赶快把时间交给淑丽。好的，加入各位观众朋友，没错，这个凯米台风呢，淑丽呼吁大家小心再小心啊。主要呢原因是因为啊，您可以看到凯米台风它的云系范围，我们一直强调它非常的广，而且呢最重要的是呢，它其实最危险的不在台风环流本身，而是在后面长长的红台尾。所以呢，就现在这个时间点，我们从卫星云图当中呢可以看到，凯米台风啊，它的强度有持续在增强，现在呢它的台风也已经呢隐约可见了。当它呢越接近台湾的时候，还有在机会增强。那么预计呢有机会增强到中度台风的上限。我们为什么要说呢？这凯米台风事实上它非常的危险，最主要呢就是呢它是从季风槽里面所产生出来的一个台风，所以后面呢这个红台尾非常的长，而且呢来自于呢印度洋这边绵延不绝的丰沛的水汽，所以呢从今天一直到明天，甚至到后天，全台湾都要严加的戒备，尤其呢是在中南部地区。我们呢现在呢先从这个雷达回波图就要来看，事实上呢今天在凌晨2点的时候，凯米台风它的暴风圈呢是已经呢触入到台湾的东半部陆地，现在暴风圈其实呢已经是涵盖到了这个东半部地区，所以呢我们从这个台风本身的环流当中，你可以看到的就是整个北部还有呢东半部地区这个降雨的情况已经呢完全明显起来。以目前来看的话呢，日累积雨量从凌晨0点累积到现在，在宜兰大同的山区这边已经累积了175毫米。时雨量的部分来说的话呢，大同的山区这边因为呢是地形再加上呢环流的影响，所以现在呢这边的雨是首当其冲是最大的，目前有28毫米。台中连接的这个和平的山区这边也有18毫米。我们呢再从雨量累积图当中呢，您就可以发现，事实上呢就整个凯米台风它的路径来说的话，因为呢现在气象署跟世界各国已经趋向一致，也就是呢它会从宜兰跟北花莲交界这边呢登陆，然后呢从桃园这边出海。这个过程当中，当然因为它是季风槽里面所产生出来的台风，这过程还是呢会呢摇摆，甚至呢原地打转都有可能会发生。所以呢登陆点我们还要持续做观察。但是呢您可以看到，首当其冲的就是呢在东北部，尤其在山区的部分，会是呢第一波降雨的热区跟重点。好，包括了这个在宜兰的山区、北部的山区，尤其您可以看到橘色的这一块是第2个累积比较多的区域。那么这个区域其实呢就是呢雪山山脉的迎风面，包括了像是新北市的乌来，还有桃园的复兴区，还有新竹的尖石山区，都会是呢这一次在北台湾几个降雨最重要的一个热区。当然喽，接下来这个台风影响最剧烈，我们说了是从今天一直到明天这一段时间。所以呢我们就先来看今天白天的这段时间是呢台风暴风圈触入，所以呢2个热区，一个我们说第一波是在北部的这边，接下来从下半天开始，其实中南部山区呢也会开始非常快速的累加。以今天呢白天24小时之内，不排除在中南部山区就有机会达到大豪雨以上等级的雨量。当然喽，在整个北部还有东北部的山区也有机会达到大豪雨或超大豪雨以上等级的雨量。明天呢中心登陆之后，我们要告诉大家最剧烈的时刻就从今天的深夜开始，一直到明天的一整天，以及这个今夜到明晨主要是台风登陆，所以呢整个包括了东北部，尤其宜兰山区，还有整个西半部地区都是风雨最剧烈的时候。那么从明天开始白天的影响就要注意了，西南风一上来之后，整个呢台风的中心一过山，西南风一上来之后，整个西半部尤其中南部就会有超大豪雨甚至致灾性降雨发生。礼拜5虽然
台风远离，但是红台不会整个扫起来，中南部地区还是会有相当大的雨势。所以呢，我们最后透过重点要特别提醒大家注意，这一次呢，在整个凯米台风的部分，其实最要注意的就是呢，它后面红台不会扫起来，为整个呢，包括了就是中南部还有东北部山区所带来的这种呢持续性的剧烈降雨。那么因此呢，从今天一直到明天，大家无论如何严加戒备。再把时间交还给嘉如。今天一早来上班已经有感受到一些风雨情况了，到底台风的最新动态如何呢？把时间交给淑丽。好的，嘉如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早安啊！今天呢，淑丽啊在报这个凯米台风最新动态的时候呢，我要先提醒大家一件事情：无论如何，我们这一次要用非常严肃、非常认真的态度来看待凯米台风，因为呢，它不只是今年第一个侵袭台湾的台风，也是在04、03大地震之后呢，第一个侵袭台湾的台风，更是呢，这台湾近几年来，近几年来这么大型的台风，而且是直扑台湾而来，所以这件事情我希望大家非常认真而且严肃在看待。现在只是一个开头，所以你可以看到，在头城滨海公园这边的风浪已经是相当的强劲了，而且现在呢，最大阵风都已经出现了7级以上的强阵风，海面上的风浪其实都已经达到了5到6米以上的浪高，所以呢，今天来说的话呢，整个气象时间还有呢，这个凯米台风的最新动态都非常的重要。我们赶紧呢进一步就来看看，今天7月24号是礼拜3，整个凯米台风影响的时间从今天、明天，甚至到礼拜5。所以一开始我们从警报区域图，我们就要来告诉大家，目前呢整个凯米台风，你可以看到它的暴风圈又扩大了，因为呢现在7级风的暴风半径已经呢达到了250公里，没有错。我们说了，这次凯米台风它是一个范围非常大的一个台风，所以它的暴风圈当然也很大，而且呢，它呢整个时间都提早了，因为呢暴风的这个暴风圈提早到今天凌晨2点的时候就已经接触到台湾的东半部陆地。那么现在这个时间点，您可以看到，事实上呢，整个暴风圈都已经进到东半部的陆地了，因此呢，整个东半部，包括宜兰、北花莲还有北部这边的风跟雨都已经是明显的增强了。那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呢，整个凯米台风它现在呢就在呢宜兰的东南方，差不多250公里，越来越近，速度11到16公里的速度，不快也不慢哦。然后朝着台湾的东北部而来。这一次呢，这凯米台风我们要告诉大家，因为它是在季风槽里面的台风，目前呢，整个中央气象署还有包括呢，就是呢世界各国的路径预测，现在都趋向一致了，也就是呢，从北花莲到宜兰之间呢来登陆，然后呢，从桃园新竹之间来出海。好，这段时间我们要特别提醒，它的路线不见得就这么如此的单一，因为它是呢在整个季风槽里面所形成的一个台风，而且环流的范围很广，所以凯米台风它会有一个特性，就是呢在接近台湾甚至登陆之后，它的路线、它的过程甚至会摇摆摆荡，而且甚至还会打转，所以这个台风紧高管，而且很危险，大家一定要多注意。那么接下来有几个时间点，我们要来特别提醒大家，从这个影响时序当中来，我们进一步来看看。事实上呢，我们说了，在今天清晨2点钟的时候，暴风圈是已经呢触入了。接下来整个暴风圈笼罩最多是什么时候呢？告诉您，就在今天的傍晚6点钟，几乎整个台湾本岛都涵盖在它的暴风圈范围底下了。好，而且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中心登陆的时间点，差不多就在今天深夜的时候。深夜到底是11点还是
10点还是12点，这个部分我们就要每个小时来做观察。但是呢，差不多就在今天深夜，凯米台风它的中心就会登陆。目前看就是北花莲到宜兰之间。好，然后呢，出海的时间会落在呢明天的深夜。所以为什么今天到明天一整天都是凯米台风影响台湾最剧烈的时候？整个暴风圈要脱离本岛，预计就是呢明天也在深夜11点左右的时间。好，如果按照这样的一个重要的时间点，那我们要来呼吁大家几件事情，麻烦看过来。第一件事情，尤其从今天下半天开始，整个宜兰跟花莲的风雨会是达到最剧烈。从今天下午到今天深夜这一段时间，因为深夜的时候，整个这个中心就要登陆宜花之间。好，北部呢也将从今天下午到晚上这一段时间面临的就是强风豪雨。中南部地区从今天下半天开始，风雨也会开始转强，而且呢，这个山区的降雨会非常快速、明显的累加。那么澎湖在今天下半天开始也会出现间歇性的强风雨。好，我们再来看看整个影响最剧烈的时刻，就从今天晚上一直到明天一整天的时间。这个台风我刚刚已经说了，要非常的小心，因为它非常的危险。为什么凯米台风很危险？我们从呢接下来这一张呢图，我们就要来告诉大家，从这个风场图当中，就是要来告诉您，因为这个台风它最危险的地方不是在它暴风圈里面的环流，而是接下来我要提醒大家，完全要注意的就是台风走了之后，灾难才要开始，因为后面这边夹带的是一个非常长的，从呢印度洋翻越印度洋，来到了中南半岛，翻越了中南半岛，来到了南海，来到台湾的这个西南季风，也就是呢大家比较熟悉的西南气流。整个凯米台风呢，事实上它就是从这个季风槽所产生的一个台风，所以后面呢，也就是俗称的红台风。为什么呢？我们从一直以来看到现在，整个凯米台风它的环流范围非常的广泛，那么就是因为它从这个季风槽里面整个形成出来，所以呢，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台风走了之后，后面扫点红台风才是最假赖、最需要担心的。那么因此，我们要特别提醒大家，这一次呢，我们在北部跟东北部，尤其宜兰是首当其冲，但是呢，后面要特别小心、特别警戒的，也就是在中南部，尤其今天还适逢了天文大潮，所以像是呢这种海水倒灌的情况，一定要特别的小心，尤其在中南部地区，甚至在各地沿海都要非常小心这种海水倒灌所造成的积淹水的情形。山区来说要特别脆弱，因此在这边我们提出呼吁了，尤其在危险区段的山区的部分，如果在今天上半天就尽快撤离疏散的动作，这一点一定要尽早完成。尤其在这一段时间之内，就千万不要到海边，也不要再到山区，因为非常的危险。好了，我们接下来从波浪预报的部分，我们就要进一步来提醒大家风跟浪。我们可以看到，就今天各地沿海的这个强阵风的部分，气象署已经发布了陆上强风特报，所以呢，事实上整个各地的沿海在今天几乎都是会有10级以上的强阵风。那么在里面呢，特别提醒，今天呢，尤其台北还有恒春半岛，甚至呢还有东北部地区，这个最大阵风不排除不仅是9到10级，甚至呢在东北部跟恒春这边都甚至会有11到13级左右。海面上呢，台湾附近海面的风浪，尤其呢越接近台风中心来看的话，那么当然浪高更是可怕。所以呢，就今天呢，整个台湾附近呢，不只有5到6米的这个浪高，甚至呢，这个台风随着台风越接近，甚至都不排除会有6米以上
浪高的一个机会。所以最后淑丽啊要用这个影响时程，因为整个台风影响最剧烈的时候就是今天到明天这一段时间，所以呢首当其冲的宜兰跟花莲，尤其宜兰山区也要特别小心这种致灾性的降雨，因为会是持续性的豪雨跟强降雨。然后呢，中南部地区从今天呢下半天开始风雨逐渐增强，可是呢从今天的下半天晚上一直到明天这段时间，其实不排除整个山区就会有大豪雨以上等级的雨量。澎湖在今天也会有间歇性的强风雨，到了明天可以说是整个降雨呢最剧烈的时刻。无论如何，我们特别提醒，在整个西半部地区，尤其是在中南部山区，都要特别小心，是超大豪雨等级以上的雨量。这一次中央气象署预估了，在中南部山区最大的总累积雨量，甚至非常罕见，来到了1800毫米。所以这件事情我们要特别提醒小心的，就是小心这次凯米台风所带来的任何可能的致灾性的灾情。再把时间交还给嘉如。